好，欢迎回到美国之音时事大家谈节目。美国总统川普星期一公布的国家安全战略称，中国寻求取代美国在亚太地区的地位，并且要在这个地区重新洗牌，甚至要重组国际经济秩序。有分析称，报告大幅描述中美之间围绕未来的新兴行业以及谁将掌握控制权问题而正在酝酿的争端。这份报告把美国的外国竞争对手，尤其是中国带来的经济挑战，与传统的国家安全观念合二为一。那么，美国如果要对中国进行经济遏制，将采取哪些手段？这对美中经贸将产生哪些影响？中国方面又将如何应对？中国是否需要反思自己的发展模式？今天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们邀请两位嘉宾来参加讨论。一位呢是英国经济与金融专家刘少佳博士。刘博士，你好。好，刘先生在伦敦通过 Skype 来接受采访。另一位呢是旅美经济学家、财经专栏作家秦伟平先生。秦先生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好，秦先生在华盛顿通过 Skype 接受采访。我们同时呢也欢迎各位观众、听众以及网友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热线电话参加讨论。我们的号码呢是4001200551，4001200551。与此同时呢，你还可以通过 VOA 卫视在 YouTube 的网上直播收看，并且加入我们的现场讨论。网址呢是 youtube.com/VOA China。那么首先呢，我想请问在英国伦敦的刘少佳博士，那么就是这份这个报告呢，对中国有一些这个非常多的这个指控，能不能请你简单的跟我们的观众、网友、听众朋友来分享一下这些指控究竟有哪一些？那么其中您认为的重点在哪里，刘先生？我认真看了一下这些指控，我觉得没有什么新意啊。比如我们说他的指控里边，一个是这个企业补贴。然后呢，这个由于企业补贴导致这个市场这个不公平的竞争，那么这种补贴早就是老问题了。这个美国和欧盟不给中国这个市场地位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说中国补贴企业。那么这里有个原因就是说他补贴什么企业？这民企的话应该说是没有补贴的。那么如果说我们说有补贴的话，那也是非常公开的一种我们叫产业政策。所谓产业政策的话，就是说政府有这么一笔这个科技资金摆在这里，大家一起来申请。那么这个所谓产业政策这种扶持这种补贴的话，在哪个国家都是都有的。所以这一点来讲呢，应该说呢，不是我们说不是什么就是说在西方不正常的东西。那么民企的话，政府是没有任何补贴的，除了这个产业政策的这种扶持支持外，国企的话，那政府它是股东的话，如果国企它需要股东入资的话，这也是天经地义的事儿。那么我们刚刚讲的，这是他讲就是企业，那么主要是讲国企这一块。那么的确，中国国企很猛，现在是发展势头比较猛。那么他做这个，我们说国家作为股东的话，他这个对企业进行这个现金的注入的话，那么也是股东的权益范围之内，无可非议。但你喜欢国企还是不喜欢国企，那是另外回事儿。那么我们讲的国企，这是一个老生常谈的问题。那么还有讲的知识产权侵袭，那么他就讲中国这个知识产权侵袭，然后抄袭这个美国，然后导致美国损失了多少多少万亿。这个我觉得中国13亿人，这么大的国家，这么大的林子，什么鸟没有啊？但是有一点，这个指责的话，我觉得如果是国家一种系统性的国家行为的话，来这个偷盗啊或者盗窃这个知识产权的话，那应该指责。但我个人认为，国家根本就不会有这种行为。中国应该说发展到今天的，自从入世以后，对外的一些这些制度安排啊，还是蛮谨慎的。那不排除个别的企业、个别的人去盗用这种东西，然后产生一些知识产权的纠纷，那么这在哪个国家都会发生。但是把这种个别的企业上升为一种国家的行为的话，然后上升为国家层次的问题来对待的话，我觉得这个有点这个比较夸张。好的，谢谢。谢谢刘少佳先生。就是说，所以没有什么特别的新意。那么无非就是拿起来，反正总是要有个竞争对手吧。那么竞争对手，你要有竞争对手啊，总要有问题来说吧。那就还是把这些东西再拿出来再来炒一遍，所以我个人觉得新意不大。好，明白您的意思，谢谢您。那么现在我请问这个在华盛顿 DC 的这个秦伟平先生，您的看法是怎么样的？大家好。这份国家战略安全报告呢，其实可以说
问题没那么严重，也可以说是很严重啊。这个主动权呢是在美国这一方啊，这个解释权也在川普总统啊。大家知道啊，川普先生在竞选的时候提出很多战略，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啊，认为中国抢了美国很多机会，发展机会啊。这一次呢，可能是以比较明确的方式表现出来说啊，中国呢对美国的这种经济啊侵略啊，用的词是很严重，然后对他的国家安全形成很大的一个挑战，包括刚才啊刘先生也分析到。一些知识产权方面呢、啊、然后还有一些所谓的补贴方面呢、啊、都可以说找出一些问题。如果仔细来揪这些问题呢，也不是说完全没有说法，但是呢这次其实相当于是中美这个大国博弈啊，中国被美国将了一军，就是之前呢是在朝核问题上呢希望美国呢希望中国呢能有更多的作为，能去帮他们试图去解决这个朝核危机，但是现在这个一年下来，我相信美国的耐心可能是尽失，然后对中国起的作用应该是非常失望，所以呢他又把这个老问题就是又拿出来然后去讲，所以值得关注的就是中美之间会不会因为这个几十年的这种大好时光过去了，从过去的这种合作伙伴呢、啊、然后一下子转为到这种战略对手啊，甚至直接竞争对手啊，是不是所谓的贸易战就要开打、啊、我觉得不排除这种可能性。那接下来美国现在出招了，看中国怎么应对这是一个重点，谢谢。嗯哼，好的，谢谢齐伟平先生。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观众听众有什么话要说，请你们简短的发表您的看法。首先第一位呢是浙江的赵先生，赵先生你好。你好，主持人好，嘉宾好。我是这样说的啊，这个问题呢我认为它不是表面上的经济问题，这根本上呢是一个国家之间的两个国家之间的政治问题，是一个上升的经济体同一个衰落中的经济体，也既根本上是中西文化的不可调和的矛盾。个人认为川普是美国土豪，只看眼前的利益，就像农民，中国的农民啊，就看眼前的利益一样，并且川普还像那个见利忘义的奸商，他不代表美国价值观，他和台湾的蔡英文一样，是不适合当国家领导人的，他们都是民粹和起哄和残障民主的产物。川普的美国会被奥巴马的美国更难看，北京也会把川普玩到团团转，已经团团转了。川普这次到北京之后，他再次说了句话，他说我就是听习近平的啊，所以川普跟傻瓜没有区别，谢谢。嗯，好，谢谢浙江的赵先生。接下来一位是山东的孔先生，孔先生你好。你好，大家好，我这很长时间没法发言。嗯，我认为啊，川普有川普的利益，嗯，但是川普的利益呢恰恰就是美国老百姓的利益，或者是美国公民的利益。川普他折腾，他不敢折腾，他为了他完全的私利，去折腾。因为美国的是一个法治的国家，而中国呢，中国不是法治国家，中国是共产党的国家。谁是共产党？毛泽东活着，毛泽东就是共产党；习近平活着，习近平就是共产党。他们又没有选举，所以说习近平的利益就是他自己的利益，跟老百姓。或者说具体点说，跟我有什么关系？所以说谁失败呢？苏共失败，苏共灭亡了。中共会不会灭亡呢？我相信中共很快就会灭亡。谢谢，再见。谢谢山东的孔先生。那么欢迎各位继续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4001200551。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分享一些网友在网上发表的书面评论。第一位呢是 Dudley Fan， 他说川普任内贸易战可能性极低，他主要呢通过改善国内环境和这个盟友的这邦交呢来减少贸易损失，只要中共还有利可图，就算美国小量的制裁中共呢也未必就敢怎样的还击，见好就收总比经济崩溃好，贸易战开打了中共损失最大，美国只要占上风他们就会摇尾巴。那么他还说呢，美国遏制中国最佳方式是把就业力重新的吸引回归，川普施政第一要务呢也是这一点，要配合国内环境之优化，美中贸易差额呢就可能减少，这样一来美国环境好转，中国受惠外销，美国收入就会减少。在印太地区呢，如果美国向自由经济
互惠贸易迈进呢，会与盟邦利益冲突逐渐减少，伙伴关系更加加深，中国呢自然会越发的这个艰困。接下来一位是 Micro 和和，中共说呢，让你顺差啊，给我高技术，老美又不干。另外一位是哲也说，一个民主政体跟一个集权政体水火不容，斗而不破。接下来一位的是纳西田，美中贸易其实呢不是正常的国家之间的经贸关系，是共党政权与美国的资本家之间相互寻求利益的关系。这方面呢，中共更加有利于利用国家资本从美国的商人那里取得更多的利益。那么接下来我想首先呢请秦伟平先生来回应一下我们观众听众他们的评论和他们提出的这个问题。那么有的说呢是其实美国的美中关系呢表面上是经济问题，其实政治问题，那么政治经济究竟谁领先？那么在川普的这个报告中呢显然是经济先行。那么还有就是有我们的这个山东孔先生谈到说其实呢美中之间这个关系呢是没有办法做到这个平衡平等，因为双方的这个美国的总统代表的是美国人民的利益，而中国的这个领导人代表的是党的利益。秦先生您的回应。大家好，刚才这些观众朋友们的反馈呢也不无道理。那中美两国之间它这种冲突呢，它不光说是经济方面，确实有政治方面的这种冲突，然后两国博弈呢确实也非常非常复杂。我们知道中国在过去的所谓20年间经济高速发展，其实就搭了这个以美国主导的这个国际秩序，这个经济全球化的这种快车，实现了一个快速的发展。那它并没有履行它当初比如说在2001年加入世贸组织的这种承诺并没有把自己完全融入这个世界新的一个格局和体系，还是按照保护自己私有的小算盘的这种小利益来计算。所以呢到现在为止呢大家都不买账，然后问题会越来越严重，加上中国本身他自己腰杆子硬了之后呢，他在一些国际问题上呢可能比如说南海问题啊，他有更多的展示自己的一个想法，就好像说我现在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以前可能是跟美国的差距很大，现在呢要不是说跟美国去挑战美国全球老大的地位，但是呢他希望在整个亚太地区呢显示他自己的一个存在感，他必须所谓的在国际事务上也有更多的作为。那这种冲突其实是在所难免，不光说是在意识形态上面，那作为中国的崛起对好，秦先生，您的 Skype 呢有一点问题，我们会把您重新的这个接进来。那么接下来我想请问刘少佳先生，就是刚才呢您说到，其实川普总统在的这个国安战略里对中国的这些指控呢，一个是没有新意，还有一些说法呢，您觉得他也是没有道理的，基本上你觉得他的说法都没有道理啊。那么我想问问您，就是不管怎么说有没有道理，就是从这个我们看到呢，川普总统至少在这个书面上对中国的这个经济方面呢，他态度是趋于强硬的。那么有分析说呢，他这个态度的强硬呢就有很多的这个原因，像是国内的原因、国际的原因，还有呢长期的或者短期的原因，能不能请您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的看法？刘先生。你是指问我上对，是。是。我觉得这样，其实两国这个之间呢总是这个分分合合，合合分分，大家呢这个在贸易上呢有点纠纷，正常的事儿。那么有一点就是说，可能是美方吧，或者西方的一种共同意思，就是在贸易上总喜欢把贸易方面问题扯到意识形态上去。那么的的确确也可能正是与这个两个国家或者两个地区的制度相差有关。比如我们说中国兴的是这个国有企业再加民企。两步引签一起来这个发展经济，那么是他们形成的中国的一种发展的模式。那么这个模式你说是错还是对好，但是呢符合中国的历史，也符合中国的国情，至少现在看来呢对中国来讲呢是非常适用的。那么对这个西方来讲或者对美国来讲的话，他们信奉的是反正这个国家不要干预市场，但到底国家有没有干预市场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其实国家干预市场在美国来讲应该说是相对来讲还是蛮多的。那么他说我们没有国有企业，你们有国有企业，然后呢你这个中国呢你这国有企业你给他这个资金，所以让他这个很有竞争力，这样造成不公平的竞争。那么换言之，你美国也可以这个改变制度啊，也可以这个成立国有企业啊，你不没有人能不让你成立国有企业来与中国竞争的。那么你现在竞争不过中国了，然后就耍赖了，就开始说啊你这个不对那个不对，你这个要改那个要改，
那么你为什么自己不调整自己的发展制度，从来不回想一下自己到底在发展方面应该呢在中国的这个成功的经验里面吸取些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我个人认为，就从这个学者的观点来看呢，西方的确对它的发展模式需要有反思的地方。那么这样子才能够大家双方能够更加接近，采用同样的模式共同发展。那么现在应该这么说，从这个你说我们搞这个资本主义或者搞商品经济，资本是最重要的东西，谁有资本谁为王。那么现在资本是中国现在是资本输出的国家，那当然他要有一定的话语权，当然他要按照他自己的发展模式去发展，因为他有资本。就像以前一样，我们也就像现在西方一样，西方这个应该说我们说主宰世界经济的话也很多年了，那么也一样，谁有资本的话他就总是要把这个自己的东西附带在资本的这个输出的这个条件里边，我觉得都正常的。那么直到大家通过就是说坐下来谈，然后就像用中国的一句话说，这个大家反正这个我们说应该在不同的这个观点里边尽量找出同样的东西，然后保持合作。所以我个人认为这个报告里边啊，语言是比较积极，但实质上呢，真的到应用的阶段呢，肯定呢又会有另外的安排。嗯，好的，谢谢刘先生。那么我们接下来问一下这个秦伟平先生，秦先生。那么刚才呢，这个刘先生提到，就是说，一个呢是中美两国之间这个两个大国的贸易之间，他们肯定有这个问题，这也是很自然、很正常的。那么另外一点呢，就是说，他说中国的这个这些年的这个发展呢，实际上是得益于这个国企啊。那么说美国呢，如果看着中国的这个国企的发展这么好，不太甘心的话，自己也可以改变制度来成立一些这个国家企业。那我想问问您，就中国在过去几十年的这个发展之中呢，它的这个经济的成功究竟是得益于这个国企和计划经济呢，还是得益于这个私营经济和自由经济的发展呢？秦先生。大家好，我刚才是听到刘先生说法，我是完全不同意他这个观点。因为整个经济中国在过去特别是过去二十年的高速发展，它主要得益的并不是国企，国企用了国家最多的这种国家资源，然后呢它的效率非常低，很多国企看起来是它的报表很漂亮，实力很强大，实际上它问题非常非常多，不光说是老百姓特别痛恨的这种腐败问题，它的国企的运营效率其实非常非常低，反而是对中国的就业和经济做了非常多的贡献的这些民营企业，在艰难打拼，在艰难的生存，包括这些普通的老百姓，然后利用这种低人权的优势啊，低薪水的这种优势啊，才会让中国成为世界工厂，把中国送上全球第二大经济体的地位，中国看起来是看上去很美这种感觉，实际上它内部的问题其实非常多。刚才讲到说中美两国之间的这种博弈，我们承认说美国作为世界老大，现在对老二这种挑战，它有各种很复杂的这种心理，但是本质上来说它希望通过中国经济的发展，然后促进它整个社会制度的变革。但是过去一些年发现说中国政府的实力越来越强大，经济是上升之后，它对整个社会的这种严控会越来越严，然后它整个国家的走向和美国或者国际社会的期望是有很大的不同，所以导致说未来可能会爆发越来越多的冲突。至于说美国要不要搞国有企业，我觉得这个是蛮搞笑的一个事情，因为美国是一个非常自由的一个市场经济体，然后美国的这种私营企业的实力其实是远超中国的很多国有企业。当然你中国会把10家国有企业合并成一家的话，你看起来你在世界500强里面你现在席位会多，那其实是非常不正常不健康的一个状况嘛，对不对？那美国现在通过他们有几招嘛，对不对？一个是美联储的加息，然后他的美联储的缩表，加上刚刚通过的这个减税的法案，就这三招的话都可以让国际资本大幅度的从中国之前的一些所谓的新兴市场经济体然后回流到美国，对中国来说本来就是一个釜底抽薪的这种效应。即使美国不对中国开展贸易战，不对中国出口到美国的产品可以高关税的话呢，我们可以接下来看到有更多的资本，包括中国的中国国内的这种国际游资，还有一些产业资本都可能会通过各种渠道流向美国，然后促进和刺激美国经济的发展。那中国可以看到未来几年它的经济可能会持续的一个下滑，所以现在不是中国在回击美国的时候，而是自己要考虑到自己可能就是越来越糟糕的一个状况。我们知道昨天就前两天刚结束了中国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上面，
然后习近平先生亲自出席，他讲了讲了很多，其实最重要的两条，一条就是警惕中国的这种出现系统性的金融风险，另外一条我关注到他是要发展这个乡村的经济，农村的经济提供一些扶持，这就是中国对于美国接下来要采取的贸易战也好，还是其他的这种措施也好，中国其实很不希望跟美国发生任何的直接的冲突，因为实力在那里摆着，但是呢他已经是做好准备，万一跟美国发生冲突的话，他可以实现重回这种计划经济道路，走一种闭关锁国的方式，这个是值得海外的各种观察人士还有中国的老百姓要警惕的，或者要值得关注的。谢谢。嗯哼，好，谢谢秦先生。那么不管怎么说呢，就是我们也知道美国的这个创新能力呢是全世界有目共睹的，比方说从它的像是不管是它的麦当劳，我们尽管不健康，还有饮料可口可乐，以及到后来这个互联网的发展，这个还有到现在的像是无人驾驶这个智能机器人，这个都是美国的这个领军的这个地位呢是不可否认。而且我们看到的呢是美国不停的这个指责中国在抄袭它的技术，而不是反过来。好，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分享一下各位听众观众网友在互联网上的这个评论，接下来我们再来接电话。好，首先呢，第一位是李忠本，他说呢，习近平撕掉了韬光养晦的遮羞布，暴露了其共产原教旨主义主张，可能出于他对独裁的认识及形势对红二代的危机感。那么独裁者呢，往往是过高估计自己的实力，急功近利的对外扩张，造成现在国家周围没有朋友，国内呢则是全是敌人的这个事态。那么美国完全没有必要恐惧中国的红色恐怖的威胁，美国要和民主国家联合起来，以普世价值和市场要求就能够抵制中共的国家资本的侵蚀和渗透。接下来问的是 Cool Politics， 酷毙了，并非个别企业盗取美国智慧财产，而是全面性的盗取。况且中国企业有多少不具有政治任务的，特别是中国大部分是国企。接下来位是 Peter Wang， 他说呢，中国是在 WTO 规则下与世界和美国贸易的，这些规则呢基本上是在美国指导下制定的，符合美国国家利益，并不完全符合中国国家利益啊，很好的观点。那么他说呢，中国与世界贸易呢那是商业行为，不能强迫美国或者其他国家必须和中国进行贸易，如果发生纠纷呢，中国愿意在 WTO 规则下进行仲裁，可是规则制定者却不愿意遵守自己制定的规则。那么请问嘉宾该如何进行有规则的贸易？接下来问的是 Micro 和和，他说呢，打贸易战没有赢家吧，只是输多输少而已。接下来问是田雅硕和说货，关于 WTO 呢，根本是中国把 WTO 的规则给践踏完了，然后希望软弱的 WTO 委员会裁决。那么川普看透了这一点，所以才有他这样的决定。好，接下来我想请在接下来我们再来接电话，对不起啊。第一位呢是湖北的吕先生，吕先生你好。你好，两位嘉宾好。我要说一个观点啊。我认为呢，这个所谓的这个中美之间的贸易战呢，这是不必要的一个，这个非常没有意义的。是，我说的是美国应该反思这30多年来这个跟中共搞这个所谓的关系正常化之后，他的这个经济的这对中国大陆这个总体的这个经济政策是不是有严重的问题，是不是考虑这个要反思他这个政策方面的问题啊？要重新把这个他们这个对的中共的这个政策要改变一下，不改变一下呢，这个吸血鬼在中国大陆是就是说疯狂的吸中国人民的血，那你还向这个吸血鬼来输血，你是不是政策有了毛病，有了重大的毛病，对美国人民也是不公平的。我说完了，谢谢湖北的吕先生。接下来为是内蒙古的王先生，你好，王先生。哎，你好。嗯，请讲。哎、你好、嗯，王先生，请讲。嗯。那个，这个经济的发展啊，就是说，我的观点是这样的，就是说，中共呢，就是在，刚才那个英国那个，五毛党吧，英国那个专家就是占多数。为什么他是在多数呢？因为他是既得利益集团的人，他不讲实际。中国已经腐败到啥程度了？15个人养活一个
公务员。历朝历代都没有这样的体制，他呢还在那儿还炒五毛的调的，所以五毛倒了占了多数了。好，谢谢内蒙古的王先生，明白您意思啊，请不要对我们的嘉宾进行人身攻击啊。那么接下来我请问一下，在英国的这个刘先生，刚才这位观众提到要怎么样进行有规则的贸易，那么尤其是国际贸易之间，尤其是像中美这两个贸易大国之间有规则的贸易怎么进行？我觉得这个规则的贸易，首先你要有规则，然后大家要遵守规则。是。其实来讲呢，中国现在发展到今天的话，已经不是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的革命老革命家在领导或者在这个运作中国，完全是这个我们说新一代的有文化、有知识的，而且受过良好教育的这些呢，专家们呢在运作中国，在运作中国的这种庞大的行政机器。如果你跟他们接触的话，你会发现他们非常专业，而且呢。没有人说是要去，大家定了一个这个遵守规则要去违反。在我跟这个包括西方人、包括中国人的接触中，我发现中国人对这个规则一旦大家制定了以后，他们特别看重而且特别遵守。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的最无赖的是什么呢？最无赖的是西方，你明明规定这个入市以后这个20年以后，就是我们叫16年以后，要把这个什么把这个市场规则自动的无条件的给中国。是谁耍赖不给了？不是中国耍赖没给，是西方耍赖没给。那有些东西的话，遵守规则的话，大家都要遵守规则。那么叫说一就是一，说二就是二，契约精神为上，不要把意识形态扯进来。现在其实很多事情，中国倒没扯意识形态，这大家客观的看啊，西方倒扯很多意识形态的东西出来。刚刚秦先生也是。说什么这个国企一讲国企就是洪水猛兽，就是这个妖魔鬼怪。世界上最大的电力公司，你知道是什么企业吗？就是国企，法国的电力公司是世界最大的电力公司，法国政府持有80%的股份。北欧的所有的电力的公司，全是国企；欧洲的所有的这个铁道公司，全是国企。国企不是洪水猛兽。你要把国企经营好的话，要比这个经营民企要花多的力气。所以我们说这个国企它只是一种经济上的现象，一种经济制度上的安排，一种选择，但它不是洪水猛兽，你可以不选择，你可以选择。如果你选择把它经营的好，它会发挥很大的作用。我们再讲一个例子的话，这个中国的电力供给不是说没有给民企路的，民企都不要去发电的，为什么？因为电价管制，因为大家的这个需要这个控制，因为电是垄断市场，所以电价管制，一管制以后就没有什么利润好图，民企你要他进他都不进，放开了他进也不进，那这个时候什么？那肯定要给企业进。刘先生，那么我想问你，所以我们说刚刚讲就是说，有些东西不要意识形态化，大家应该呢坐下来，你刚刚讲规则。讲规则就不能讲通过意识形态来讲规则。那么，刘先生，我想问你，就是说到这个国企，您刚才提到，就是要把国企做好呢，必须要花更多的比私企更多的这个精力时间来经营。那么这也就是说，它的这个成本似乎也高一些啊。那么想问你，您说这个西方喜欢谈到这个意识形态，那您觉得为什么这个国际社会愿意扯到这个意识形态问题呢？这原因是什么？请简单。原因是他竞争不过别人，那竞争不过的话，他就扯别的东西进来。那么应该说，中国的话，是我们说市场开放里边的最大的受益国家，因为这个自由贸易的话，其中一个就是谁做得好，谁的市场就做大。那么现在说，我们说中美贸易的这种逆差，其实呢，讲穿了就是中国的东西的确做得好，物价廉美，所以呢，这个时候就导致它的市场做得很大，就导致了贸易逆差。那在这种条件下，要么你就两种选择，要么就把我的市场关掉。抬高这个关税，限制你的进口，因为我竞争不过你，那我只能通过关税来维持我的市场的份额，维持我这个本地企业的生存。那么这也是一种方法，无可非议，这是你的选择问题。那么最终谁受害呢？那肯定是消费者，因为原来好的东西、便宜的东西我没了，我现在要买不好的东西，而且要价格更贵。嗯，所以我们的自由贸易有好的一面，也有呢，它有代价的一面。好，那么或者叫双边呢？这个
坐下来双面需要去谈去。嗯，好的，那么我接下来我想请那个秦伟平先生啊，就是说刚才呢就是我们谈到了中美之间这个贸易之间的这个冲突，那么还有川普对中国贸易的这个态度是比较强硬，那么这样的态度对中美两国之间未来的贸易它预示着什么？是这样子啊，现在中美两国它确实是有很多问题，然后也有很多冲突在里面，然后抛开意识形态这个差距，其实两国之间这种国际博弈这是很明显意见的。然后未来中美两国会不会爆发贸易战或者其他方面的冲突呢？可能要更多的依赖于两国领导人他最终采取什么样的一个决策。我个人并不希望看到说中美两国真的开打贸易战。抛开意识形态，的确是这个是杀敌一千自损八百，这两国肯定是两败俱伤，这一点我是有这个基本认同的。可能是中国受伤害当然是更严重，就是内伤，美国可能是外伤。刚才刘先生有一点说的并没有错。如果是开打贸易战之后呢，那美国人呢可能就是要买到说更多的钱去买到可能同样质量的东西或者质量还差一点东西，在短期内，在未来三五年美国的通货膨胀可能有很大的影响。那这样子的话，美国老百姓可能又不干了，那对美国的比如说下一次的那个总统选举可能都会产生影响。那对于中国来说，如果此时或者未来几年开打贸易战的话，对他来说几乎是雪上加霜。他现在我们知道，他现在一个公开的说法就是做强做大做优国企，把很多国家资源社会资源都用在国企身上。但是国企一方面可以看到越来越多的国有企业它进入了世界五百强的行列，但是我提醒公众的是国企的这种资产的质量，它的一个负债情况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留意负债是非常非常严重。整个中国国企的负债按照中国官方的公布呢，它已经是超过100万亿人民币，是超过 GDP 的150%左右，这个是非常夸张的一个说法。所以我经常也呼吁的说，中国的这种债务危机其实非常严重，可能会不用美国去开打贸易战，他自己可能在未来几年就自己会爆掉，会包括金融危机都会发生。所以中国自己内外交困的一个状况，最应该关注的是自己的状况。美国呢可能是一个外因，最主要你要把自己的事情治理好，自己的国家治理好，自己的经济结构调整好，可能稍微健康一些。如果说自己内部问题一大堆，你对外面还要展示肌肉，或者外面继续去大力度的说支持所谓一带一路，把那个资金到时候在外面花的话，那最后出状况的时候那可能就来不及了，就是这样子。谢谢。嗯，好，谢谢您。我们最后再来分享两条观众朋友在网上发表的这个评论啊。第一位呢是 Dudley Fan， 他说美中经贸可能会从拔河到赛跑，是美国优先于一带一路的赛跑，也是自由经济平等贸易与计划经济自由贸易之优胜劣汰。那么接下来一位呢是 FD Lee， 他说川普呢已经看透了，正常国家经济发展上这个去了都是走自由民主的制度，而中国随着经济的发展反而更加的专制集权，并且向其他国家输出这种思想，美国现在如果不遏制中共，迟早有一天红旗会插到白宫之上。那么首先我请刘少佳先生简短的回应一下，这时间比较短，就是说关于这个说的国家这个经济发展上去，中国为什么会更加的这个专制集权，那么还有在这个经济方面双方中国美国的都要有哪一些这个反思呢？请简短。我觉得双方应该更加包容吧，更加包容，那么这个世界就会和平，这个世界会就更美好。那么这个制度的选择跟国家的历史是有关系的，那么每个国家根据自己的历史选择自己的制度，选择自己的发展模式是无可非议的。那么在制度有冲突的时候，或者在贸易有纠纷的时候，大家应该采取一种包容的态度去解决，那么世界就会更加美好，世界就会更加和平。那么这是我的这个观点。好，秦伟平先生，请您发表一下您的观点，您觉得双方有哪些需要这个反思的地方？我希望中美两国呢，它可以更紧密的这种经济合作，同时促进中国社会的这种进步。就好像打个比方，我们可以抛开意识形态去不去评价，但是中国整个随着自己经济社会的发展，比如说之前在1998年签署的这个公民权利与政治权利公约，对不对？你是不是应该随着整个人类的进步好，你要把这些通过人大正式的批准呢、去审议，提升中国整体的一个水平，也不要让海外让所谓的其他的民主国家都去批评你，对不对？你自己应该也是为你老百姓的福祉去着想，一方面发展经济，另外一方面呢提升大家的一个自由的状况，然后还有人权状况，这样可能会更好而不是说大家放着意识形态去竞争啊，这种两败俱伤的事情没有什么实际意义的。
应该是真的是站在中国老百姓十四亿老百姓的这种立场去考虑问题，而不是站在中国共产党或者中国政府的角度去考虑问题。谢谢。嗯，这也是刚才回答这个刘先生说的这个选择制度。那么现在中国的这个制度究竟是党的选择还是人民的选择，确实是一个问号啊。那么由于时间的关系呢，今天时事大家谈的讨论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非常感谢刘少佳和秦伟平两位来到节目中。时事大家谈呢是自由的论坛，嘉宾和听众观众发表的都是个人观点，并不代表美国之音。明晚的焦点对话节目呢，我们将与您探讨中国恢复高考40年公平是否自在人心，请您按时锁定收看美国之音的焦点对话节目。我是宇宙，祝您晚安，我们下次节目再见。